教区的灯会，台湾灯会宗教区看到佛像。这种也是随便弄的，没有创意。哦，真好。长荣科技大学。哦，台湾灯会展览区划的很广，这里宗教区，东边那里台湾主灯会区。花柜，花柜，花柜，还有那个斗笠做艺术品，很有创意的一个花果花柜，那是中国人啊过年哦拜拜用的那个甜糕呢，花果花花柜，经过花销膨胀，都变成。小朋友喜欢到里面哦，然后，哎呀，很有创意啊！好棒，好厉害！啊，好有创意啊！哦，好棒哦！展堂的机械工具可以扩充空间实验室。那你看，用那个会旧轮胎，那电扇的网，电还是锅盖，废物利用，你看，废弃物利用做艺术品。轮胎哦，加颜色组合起来，叠起来。哦，那宗教特区 ，Om Mani Padme Hum， Om Mani Padme Hum。Om Mani Padme Hum 是六字大明咒，会吉祥大佛，有佛像哦。废弃的木头来把它围起来，围成一个房子的样子。你看那废弃的木头，历史悠久的，多少年的老旧木头，你看物尽其用。你看这发挥巧思创意，发挥创意巧思，变成艺术展览场的。你看灯会展览场的，你看呢？材料嘞，不必用铁，不必用塑胶，用废弃的木头，可以创造价值，物尽其用，就顺便黄金。哦，宗教特区。Om Mani Padme Hum， Om Mani Padme Hum， Om Mani Padme Hum， 请常念 Om Mani Padme Hum， 会吉祥大佛，会吉祥大佛。哦，还好，还好。不是流动厕所，还有这种普通的厕所，放在后柜屋里面。好棒，好棒！哎呀，这样很方便，就在宗教特区大佛像附近的那个后柜屋，原来是可以上厕所的地方，不必到那个流动厕所，不必到流动厕所。